给我加油了吗？不是通的，你这不油电混的吗？电给你充满得了呗。行，车给你，我走了。哎，等会儿，那我得检查检查呀。咱俩哥们儿浪叽的，我还能给你车开坏了？别人我都相信，唯独你，我必须得看看。哎呀，啥？你小子这次这么好心，那我这必正人君子，见人车必须收拾板正的。行了，我走了，彤彤。走吧。也曾想我就说你不能按